哦，原来还有这种玩法，还是因为尺度问题，就后来还是放弃了这个。也像做演员一样，就是那些心理支撑你觉得不够的时候，我觉得认知是挺重要的。Can I be the one？ 你给他们唱，他们应该可以没问题。你知道吗？年轻人都这样，掷地有声搞事业。大家好，我是张艺兴，由我主演的电影《孤注一掷》正在热映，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可以分享一下当时接到《孤注一掷》的邀请经过吗？就是一开始看到剧本嘛，有几个本子，然后看到这个本子比较扎实，见完导演以后就觉得说那个描述比较触目惊心嘛，所以就觉得这能拍吗？拍了能播吗？然后包括这个人物，就是在设定的时候可不可以更极致一点，就是再惨得更厉害一点。还是因为尺度问题，就后来还是放弃了这个想法。最开始不会说特别担心万一拍了播不了怎么办？当然也担心啊，但是我觉得还是说这个本子的社会意义吧。那你收到就是说这个电影确定能上映之后这个消息，当时什么心情？就是好好的把行程排出来，配合路演呗。你有最喜欢的电影中的桥段吗？我不知道你们会不会在电影院看的时候有点喘不过气来的这种压抑感。我反正看挺压抑的，我在看本子的时候也觉得有一种压抑感，但压抑感就对了，就尽量谨防上当受骗。电影里面有许多的代码和程序嘛，听说你有自己背了代码，当时有什么背诵的诀窍吗？就是用右脑记忆法想一幅画，把那些数字啊把它连起来想成一幅画，动画的行进过程中是什么样的？是1,474,843,647，最多只能包含3的1/9次幂，也就是116,226,1467。所以只要能整出它的，就一定是3的幂次方。因为右脑是比较记图像啊什么的，就比较厉害。红雷哥近期有一个采访说，觉得你已经成为了一方霸主。你有没有觉得某个时刻自己在演员这条路上出现了一些转折点？能够跟红雷哥他们一起演戏，我觉得就是一个巨大的转折吧，就特别幸运，就是哥哥们愿意带着我演戏，然后不吝啬他们的这些技艺技巧可以教给我，带我有很多实践的机会嘛。其实你演戏的话，你其实比较注重可以自己创造一些角色相关的。其实我以前一直以为就是演戏，其实我没有什么很多创造空间，我觉得我只是在按照导演说的1,2,3,4,5我在做嘛。直到那个一出好戏的时候，你就发现哦，可以这么来做，因为你跟在博哥后面嘛，我主要在后面自己在想自己的事儿，那是第一次发现是不是这个角色是可以这么来做一些这种尝试或者那种尝试。然后直到后面有跟张颂文老师也请教说如何去设置这个角色，比方他的家庭背景，他的这个星座兴趣爱好，以及他的现在工作环境，这些东西都可以去设置了以后，就觉得哦，原来还有这种玩法。对，不是纯模仿，你真的可以去做一些尝试，跟设置好了以后，你有了内心支撑以后，你表演出来的东西确实是跟没有内心支撑表演出来的东西不一样。你比较能吃的，但是又上乘的真实的感受会比较好。爱过你，可是潮汐该何在？在成都 City Walk 的时候，我们不是去抓娃娃了吗？嗯，对，然后抓娃娃失败了，你事后会不会想要去认真的，就非常深刻的研究一下这个到底是怎么回事？就是那个爪子太松了呀，你稍微把那个爪子调紧一点就可以抓到了。那就是你已经知道了这个事，为什么还要去试了这么一下子呢？你知道吗？年轻人都这样。感觉你又进入了一个骗局，然后你就上钩。没这么说，大家都是做生意的。就尽量谨防上当受骗。在北京场的时候有问大家，就说三明治舞台一共有多少个面？对，粉丝之间也是讨论出了很多答案，13个面吧。可以解读一下吗？这没有什么解读的，因为有很多人说14个面，就是二层它是有地面的。哦，你如果这么算的话，那还可以有一个面，那可以顶层你也可以上去了，对吧？那你还可以14、15个面。那我这儿有一个答案，想听听吗？啊，按你的每个面，哦，这个答案太精彩了，想不到，这绝对想不到，这肯定不是我能想到的。契合一下今天特殊的日子，七夕节。哦，对，七夕快乐。
在13号的演唱会给贝壳们下了任务，说下次要唱 Right Back， 你对贝壳们的信心值有多少？他们应该能唱吧，你只要把对的那句话给他们唱，他们就可以。比方说 Can I be the one， 你给他们唱，他们应该可以，没问题。信心满满对吧，一定能答上来。对对对，我觉得应该第一句话应该可以没问题吧，第二句话你把那种什么城市万丈的灯火，不要把那种那么快的给他们唱，他们应该能搞得明白。在微博上有一个话题叫做和张艺兴一起云读书，很多的粉丝都会把自己的推荐书单啊，然后一些自己的读书心得分享在那里，知道就是这个话题是吗？我不知道哎。我这儿有截了一些内容想看一下。可以啊可以，其实也挺好，如果看一本书大家一起看，那个应该比较有意思。美食课，非暴力沟通看过。因为你平时自己也会读很多书嘛，就是有没有说想真的把这个话题利用起来，然后大家真的多分享一些相关的东西？我就是觉得自己有太多不懂的东西，在工作的时候，你在做一些知识运用的时候，包括一些也像做演员一样，就是那些心理支撑你觉得不够的时候，我觉得认知是挺重要的。对于一件事情的认知你不一样的时候，其实你在做这个事情的行动跟行为的时候它也会不一样，所以还是把自己的这个提升自己的认知，然后去做正确的选择以及判断跟努力吧。一心二用藏头诗大挑战，限时两分钟，边折纸飞机边完成导演组给到的藏头情诗，藏头诗的关键词由抽签决定，在规定的时间内完成两个任务可获得奖励，否则为挑战失败需接受惩罚。那我们就计时开始了。好的，来吧。Ready, go。 一，孤独，住，注定，一，一辈子，能，志，掷地有声搞事业。这是情诗吗？我不知道怎么做情诗啊。孤单，注入，一杯水，掷地有声喝下去。大珍珠，航线，海上飘，就是你可以去到世界各地。对，然后还有一个是七夕快乐，这要做藏头诗，你就说七夕快乐多浪漫。可以啊，七。七夕快乐。我说七，然后你说七。七。七。快。快快。乐。我做好了。OK， 好，非常的完美。然后因为成功了，所以我们还有一个奖励，就是我们会亲自设计布置一阵宣传物料。哦，谢谢，进行宣传。谢谢谢谢。罐头的朋友，行行行，三千问题任我行。鱼罐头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张艺兴。行行行，三千问我一定行。鱼罐头，一罐创意，罐罐惊喜。